当 3D Max 未响应强制关闭程序和电脑死机蓝屏等情况下，重启电脑后可能会导致 3D Max 再也打不开的情况，只能通过重装系统来解决。其实，我们可以使用 CG Magic 中的 Max 异常修复来解决这个问题。打开 CG Magic 客户端面板，选择需要修复的 3D Max 版本，点击修复，待提示修复成功即可打开 3D Max。